你有空给我打电话。嗯，我不常开手机，有什么想说呢？发给我，多少条都行。那你打开岂不是要看见好多条？当读书，看着都行。 老公，再见。常联系。嗯。随时联系。嗯。想和你。

你是我青春羡慕的流言，你是我渺小心跳的一我从未想过风会吹散。你干嘛、啊？再送送你。不用，快回去吧。再送十分钟。你老公。 浪漫起来还挺有想法，他不浪漫，他只是想多看我两眼，慢慢看，这红灯还长着呢。等我回去。知道了，陆队长。 杨改杨改是年轻人的意思。哎，请进石老，陆队长，来来来，快坐快坐，叫我小陆就行了啊。您找我？是啊，小陆，好好。哎，小陆、啊，你说咱们俩算不算是忘年之交啊？当然。哎，看看我给你准备的什么？哎呀，啊，是他刚刚炖的清炖羊肉，尝尝。您吃了吗？ 我没这口福啊，医生说我三高，让我少吃肉。您这个爱好还挺广泛的哦。哎，你可千万不要误解，我这是为了学习口语啊。最近啊，老是跟外国专家、啊、进行电话联系。你知道吗？年轻的时候啊，我们是跟那苏联的专家打交道，学的都是俄语。谁知道现在俄语用不上了。 说的都是英语啊！这老了老了还得与时俱进啊！<laughs> 我听说你的外语水平不错呀。我读的这门语言啊，都是上警校的时候学的哦。主要是怕遇到外边任务说不麻利，丢的是咱们自己的人。说的好啊！哼哼。哎，对了，小陆啊，你是年轻人啊，有个问题我想跟你探讨一下。 你看这些剧中的年轻人啊，几集就换男朋友换女朋友，这是什么爱情观呀、啊？你说这，是不是？我年纪大了，我老了，这这我不理解。我也觉得一对一的感情比较好。你看，你看，是不是啊？嗯、哎，我就喜欢像你们这年轻人对爱情负责任、哎。这视频是我那个外孙女寄来的，我觉得他有点问题。 可是现在我顾不上，等回北京以后啊，我得好好批评批评他，他得向你学习啊，<laughs> 是不是？你看你娶的老婆多好。哎 <laughs>，我一直以为您对感情没兴趣呢，啊？我听说您是不婚主义，很坚定。<laughs> 这都是传说呀，你知道吗？其实我年轻的时候啊，上级领导也给我介绍了一个女朋友，长得还不错。 可是我呀不会说话呀，再加上人家瞧不起我这个专业呀，哪像你呀，找了这么好的老婆支持你啊啊。<laughs>